有位记者问比尔盖茨，比尔盖茨先生，世间有没有人比你有钱？比尔盖茨回答，有啊，有一个人比我有钱呢。然后比尔盖茨说了个故事，他说当年我还没有钱的时候也没有名，他说有一次我在纽约机场碰到一个卖报纸的小贩，这小贩，我想买一份报纸，但口袋里零钱不够，所以决定不买了，就把报纸还给他，我告诉他我的零钱不够。没想到小贩说这份报纸免费送给你，在他的坚持下，比尔盖茨拿了那份报纸。很巧，两三个月之后，比尔盖茨抵达了同一座机场，发现自己又零钱不够，又买一份报纸，那个小贩又送了他一份报纸。比尔盖茨拒绝了，告诉他我的零钱不够。那个卖报的小贩说，拿去吧，我从我的利润里拿出来和你分享的，我没有赔钱。十九年之后，比尔盖茨说，我出名了，大家都认识了我，突然间我想起了那个小贩，我想去找他谢谢他。一个半月过去了，我找到他了，我问他，你还记得我吗？他说，当然记得啊，你是比尔盖茨啊。你还记得你免费送给我报纸吗？记得啊，我一共送过你两次啊。比尔盖茨说，我现在要回报你当时给我的帮助，你要什么只要你告诉我，我就去实现它。小贩回答，先生啊，你不觉得这样做不能和我给你的帮助相比吗？比尔盖茨愣了，那这怎么说啊？那小贩说，当我只是一个穷小贩的时候，我帮助了你，现在你成为了世界上最富有的人，而你试着帮助我，你的帮忙怎么能和我的相比呢？你们还没有听到底呢。当时比尔盖茨才体会到那个小贩比他还要富裕，因为这个小贩没有等到自己有钱就开始帮助别人了。我们人在自己很苦的时候能够付出爱，能够帮助别人，那是最富有的人了。大部分的人都忘记和误解了富贵的真正含义。真正富裕的人是拥有一颗富裕的心，而不是他的钱，因为比你有钱的人呐，到处都是啊。所以我们要帮助人，不能等到自己有钱，有多少能力就帮别人多少能力。人品，所以以正直为贵，心地以善良为贵，修心以布施为贵，行善以孝顺为贵呀。我们学佛人，佛情以真挚为贵，性格以坚忍为贵，待人以诚恳为贵，处事以谦让为贵，言语以理解为贵，学佛以精进为贵。台长希望大家有能力就做点好事，没权力就做点实事，有点财就做点善事，没有财就广结善缘，动得了的时候就多做点功德，当你动不了的时候也要回忆一些开心的事啊。做错事情要多念念礼佛大忏悔文，
不做坏事和傻事，放生许愿做善事，生活其实没啥事儿，一辈子不就这么回事儿吗？